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娇娇。今天特意来我们这儿这地里，去看看那个有一个特别大的山洞。我们这儿村里边一个放羊的大爷说，最近过来放羊，老听到异响，而且特别的怪异。这不，我刚来发现这儿不知道什么挖过的，看，这应该是刚挖过没多久呢。那个山洞就在这附近，在前面呢。走，咱去看看。哎，看这儿也有好多这黑迹，看在这山洞附近好多这个被挖过的这个黑迹，山洞就在前面了。你看，这周围都是这个洞，看那儿有一个大洞。今天咱们看的那个洞比那个还要大，在对面呢。走，过去看。到了，上来，这就是那个洞。这个洞还挺深的，根本就看不到头，估计这人都能进去。你看那洞口这么大，我现在每根神经都绷着呢，挺瘆人的。我从这进出上来看都一眼看不到底，估计这洞应该挺深的，不知道这是干嘛留下的洞。放一泡先试试吧，先放一泡试试。闪开，不要挡着我逃跑的路线。这回响都这么大，估计这洞还深着呢。从那边跑了一个什么东西啊！快走快走！上一次去苹果园摘了好多苹果，当时挺便宜，摘了不少。这苹果也不错，但是由于摘的太多了，孩子们吃的都不想吃了。今天用这苹果，用另外一种方式给他们做一个拔丝苹果。走，开始做。这已经洗干净了，然后再去皮。全部把这个都去了皮了，然后再切成小块。重要的一步，加入水，咱们开始熬糖稀。装一杯水，然后再放上点冰糖，多放。这糖稀熬成这种焦糖色就可以了。把提前切好的这苹果倒进去。均匀的翻拌一下，全都裹上糖。哎，奇怪了。这拔丝苹果咋不拔丝呢？哪个环节出了错呀？我这糖稀是熬的也正确的呢，但是你看这苹果倒进去之后，它都没有那个拉起来，就没有那丝。尝一口去。不过吃着还不错，就是视觉效果看着不咋地，没有那丝儿。这哪个环节出了错了？
广大网友有知道的吗？有知道的可以在下方评论给我评论一下，告诉我。今天这个拔丝苹果宣告失败，下次研究研究，再重新做一个。今天来我们这儿一个深山里边，我们开车开了2个多小时。有网友说想吃这个我们这儿的山枣，今天过来可以给他们买点儿。走，大家看，我这整座山上，甚至旁边这个林山上都是这个山枣林儿。这个山枣长出来又大又红，而且特别的甜，皮包肉厚的。走，咱下去找个人家去买点儿。终于到了，看前面就是那村庄了。走，找一人家买点枣。买点不甜。哇，好宽啊！然后你看尿出来就枣，是晒干了的吧？这个枣吧，这都是干，还不很干，好，这全正炒上来。真甜。是搁人家种的吧？都不然。今年个产枣儿不多是吧？它这个有沫儿的。小。拿着，那怎么嘞？这大娘在这个房上晒了，还没往下弄呢。现在不知道价，然后为她儿媳妇呢，为了价，然后一会儿买点。看咱们后边，这后山上那全都是枣树。好了好了。等着。你要多少？是几斤呀？你看看，你要多少？小的。净往这儿。11斤多少？啊，你要多少？肥开200多吧。有10斤。2分对了吧？倒上来吧，咱1分钟得。倒上来。你捏个把它出来，捏把它出来。2斤也差不多。买好了，看这枣，特别的大，一共买了10斤，每兜5斤。走，回家。